弄什么的是吧？蛟龙断了。蛟龙你的断还不是，那可是还不是断一回了？那好几回了，你这个焊了一张山落山。是不能直接焊了哦。那不能焊了，得把它车行是不用了。1.49米加4分，前头这个钢管的不要割掉。这上面这疙瘩怎么弄呢？上车窗，换弯轴。这个后壁钢管正好的，插了一个接头，这个老里再焊这个新管子，它就不开了，正好哈。快正喽，还是1.5米了。拿来，我给钻一下才能焊住。好，先点一个点。你看不完，我看完。越球动多，开的越快。好，怎么了是吧？水箱啊，锈过窟窿眼。我看还有焊的价值吗？哈，是这个锈点，这个锈点全是洞。哦，那我给你焊哈，开始焊，开去。到这就焊这回，下回不要再焊了哈，下回再横了。好了，就这个欧麦螺丝，前桥螺丝又断了，开始取。我们车就好断前桥螺丝。后边的螺丝高，还有螺丝帽子上面。这个情况。压缩机买了2根螺丝，15.99的螺丝。好，完工。粘螺丝一共60。车座开了是吧？容易嗨哈。哎，这种车子就容易嗨这东西，滑前后移动的。哎，对呀。开始焊接。好，给装上哈。好，前面扣上就行了。收入10元。